黄姓贤宗师的根基好，悟性高，更重要的是勤学苦练，很快就进得正式真传。练功不到四年，就在1955年的台湾武术比赛中获得了太极拳的冠军，为师门争光的同时，也使自己名声大振。 啊，这个我问羡慕跟人家打是一样，真的也是我们用盘呢，用花，下点药，细刀灭红军，人家欺负我，我羡慕英军告诉我不要报仇，我欠了命换他，不欠命我拒绝逃命，就是你大好命就会有好我爸爸妈妈，但他气断了。王姓贤宗师天生就是习武之人。 他的太极拳功夫很快就超过了自己原来的武术功底，到了一个常人无法想象，在那样短的时间里可以达到的境界。妈妈观察，9年在老鼠19了，他观察换了没？你没有激动，我的心里一定有练了，非常的骄傲。他后来到你出国搞的。 到擂台回来一样，后来跟妈妈好讲好，我就尽心尽力练功，武术道，这个人再怎么不是打架。因为有一个舞台都有重心，有些重量都有重心，没有重量就没有重心。 但我没有中心，怎样控制人家中心？你是根据什么来抓人家的重心？你松，你自己松就体会到。手的，跟那我们手说松看前嘛，就是他们。我手能练，我手也技高没有了，手没有技高，没有敏感，就不能体会了。手松，打麻将拉麻将几招就三遍五遍，手那恰也不知道没有灵感了没有，为身有学灵感。 要他自己手或者一个接触要敏感性很强，像碰就像身体的重量在变态，他就最终的重心一点。但是滑的重心，你打重心，他滑重心；你打平筋，滑平筋，滑平筋就归你平筋最终的，所以他一定站不住。所以这平衡你道理，平筋道理跟他讲，重心自己不厉害，重心手动也不厉害，重，重也不厉害，松也不厉害，松不厉害，严。 就变，你四两拨千斤就是这个道理。